为什么有的人只要看一眼图纸就知道这台设备有什么功能，它的控制是怎么样的，怎么操作，怎么维修，而有的人拿到图纸看半天也是一头雾水，不知道从哪里下手。其实想要真正看懂电气图纸，还是要具备一定基础的。除了我们常说的它的图形符号和文字符号到底对应的是哪一种低压电气元件，还要对那些常用的经典电路有十分深刻的认识。比如说我们一看到这两个交流接触器，那么我们就知道这台电机是可以实现正反转的。一看到这两个按钮，那么我们就知道这是按钮的互锁。再看这里，看到这一块，我们就知道这是自锁。然后再看这两个，我们就知道这是交流接触器的互锁。再看这个旋钮，那么我们这个旋钮就要结合这边的图来进行分析。那么看到这一块的话 K1 和 K2， 那么在这里，然后再结合这两个按钮来看的话，那么我们就知道这是个旋钮开关，当这里接通的时候它是远程控制，当这里接通的时候就是手动控制。这就是为什么有的师傅维修设备几天几夜测来测去都修不好，但是有的师傅只需要看一眼图纸，分分钟就可以搞定。各位朋友，如果你作为一名电工还看不懂电气图纸的话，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这个视频课程，我们不用问东问西，请吃请喝，请教老师傅，只需要系统的看一遍就会。最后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少见的图形符号，欢迎大家把自己的答案写在评论区。